欢迎收看第1038期北京不静音。今天呢，和大家好好聊一聊海南自贸港这个事情，到底能不能行，能不能搞得起来？我觉得我呢有一点发言权啊，因为在润出中国之前呢，我在海南三亚生活了很多年，在有这个海南自贸港这个概念之前，我就已经由于气候原因选择在那里居住了。那么多年呢，认识了很多政治界的朋友、经济界的朋友文化界的朋友，所以呢，我是看着这个概念从酝酿到铺垫到一点点的政策下来，然后又经历了疫情时候的一个停顿。前些天呢，元旦还和海南的一些朋友互祝新年，也了解了一些近况所以我决定呢，用今天这期节目呢，我们用最直白的、通俗的语言和逻辑给大家分析一下，它到底行不行？首先很多人不清楚海南自贸港是个什么意思它不是一个岛吗？为什么不叫自贸岛，叫自贸港？然后我们又听了很多说它要对标什么这种国际上的类似的设置，开曼群岛对标迪拜对标香港甚至说要取代香港的这个地位刚才我说的这几个地方其实它们本质上是一种怎样的存在呢？我们用一个词来说就是特区。那中国人对特区是不陌生的对吧？有什么深圳特区什么上海浦东对吧？这都是经济特区。其实包括原来海南也是经济特区，是吧？90年代的时候没搞起来。那么为什么要有特区的存在？特区是干什么的？有的人就说那就是免税或者说低税率包括现在海南的这个什么不同的关税的设定，是吧？几级，但这都不是最重要的大家一定记住了就是你优惠多少这个税费这都不是最重要的。特区最重要的是那个特字儿，它是一种例外。哪些方面的例外？制度上的例外，法律上的例外当然然后还有一些这个税收关税等等这些方面的例外但是最重要的它是一种制度上的例外。一个国家尤其是很庞大的国家，那么它需要进行某些改革的时候，它需要一些试点的地方。因为你不能说我有一个政策直接就推广全国，那如果不合适怎么办如果造成了混乱怎么办？所以设定一些特区在那个地方搞试验。那特区就意味着它要跟你原本的这个国家的制度和一些法律是不一样的，对吧？那才有它的意义允许它不一样允许它去往前走。还有一个作用呢，就是一个全球化的时代那么你原本这个国家的制度呢，相对比较的保守或者一些僵化，但是呢，我又要跟全世界交流我需要来自全世界的资本和技术进来，那我设立一个特区那么对本国的大部分地方的这种保守的僵化的制度呢，是一种保护不会一下被冲击的太厉害。你比如像迪拜，对吧？它实际上设立这个特区就是为了和固有的这些保守的传统的这种文化制度进行一个区隔那好，从这点上来说那么当年的深圳上海都是这个目的做出来的。那有人说了那当年都可以做成功，海南可不可以照着一些当年的经验也能做成功呢？我给大家讲讲原来比较幼稚的我是怎么看的。我那个时候觉得那我们都知道中共是一个集权的政党，是吧？是一个专制的政党这些都是负面的评价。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呢，它可以不顾及任何代价的把这些资源
全都集中了啊，就所谓的集中力量办大事。我原来也是这么思考这个问题的。我觉得啊，我们先不管这个代价有多大，这个代价是由谁来付啊，这个先不管。但是只要是中共决心要干这个事情啊，或者说是习近平啊决心要发展海南，搞海南自贸港，那么倾斜资源、倾斜政策去扶植它，那么海南一定能搞起来。这是我原来的想法啊。后来呢，我意识到这个想法是错的，因为海南能不能搞起来啊，它不由一个人或者一个政党的这个意志来决定啊。我要搞起来，它就一定能搞起来，不是这样的。海南的问题是从结构性上你去分析啊，我们一会儿会给大家仔细分析。你从这儿分析，你会发现它就搞不起来，因为本质上它是一个特区，对吧？那么我们先说说啊，海南有什么不可替代性吗？对吧？说海南要取代香港啊，海南什么要取代新加坡，取代这个取代那个，但是海南真正有什么不可替代性吗？从旅游资源上来说，有吗？从这个航道的位置上来说，从资源上来说，从这个港口得天独厚的优势上来说，从它的金融制度、法律制度，甚至一些文化积淀上来说，都没有，对吧？海南没有自己的独特性，就是我们就说没有海南这个地方了。香港能不能实现这些功能？深圳能不能实现这些功能？上海、新加坡都可以。所以第一个问题就是海南没有不可取代性，没有独特性。好，那既然没有独特性，那它要怎么样能够把自己发展的像深圳啊、上海浦东啊、香港啊这样成了一个很重要的特区呢？那就只能依靠政策的倾斜啊，中共的一个扶植，对吧？那么问题就来了，把香港砸毁啊，现在深圳也好，上海也好，这些特区实际上也都不再像是个特区了。那么这个时候要搞一个海南自贸港，那么有没有可能脱颖而出？答案是没可能，因为时代不一样了。深圳和上海浦东，包括过去香港，能够那样高速的发展，是因为那个时代对于中共来说，发展的需求大于所谓安全的需求。那我需要发展，所以我可以允许深圳和内地不一样，我可以允许上海浦东做很多的实验，有很多的例外啊、特例，法律上的特例，税收上的特例，各种各样的特例我都可以允许，只要能让我发展，包括对于香港也是一样的态度。但是现在为什么不允许了？是因为在现在的这个中共的理解里，安全的需求大于发展，我不能允许有特例了。为什么不能允许？因为如果这个特例啊，这个地区做这一个事情可行，那么大家就会问一个问题。其实这个问题也是过去几十年越来越多的中国人在问的，就是既然这套制度啊，比如在深圳、在香港或者在上海的一些制度是可行的，那为什么不能推广全国呢？其他地方为什么不能也依靠这个制度来致富呢？来享受人权和自由呢？这是很可怕的。中共已经明白这一套逻辑的对于他安全的一个威胁，所以他怎么可能在现在2026年反而允许海南成为一个特例呢？对吧？香港不允许，深圳不允许，其他地方都不允许，但是海南允许。法律上可以跟大陆不一样，金融政策上可以不一样，我任由你去发展。
如果可以的话，那为什么要砸毁之前的这些地方呢？所以从逻辑上是讲不通的。这也是从结构上来说，你一个特区，当你做不出跟其他地方不一样的地方的时候，那你就不是一个名副其实的特区。那有人就要问了，那现在海南自贸港口号喊得很响亮啊，对吧？对，停留在口号阶段，它是一个口号上的特区，但是实际上它是为了满足中共的一个政治叙事。或者我们再引入一个词，大家就更好理解，特区和这个示范区。你比如说雄安啊，雄安是特区吗？不是，对吧？其实雄安的任何的制度都是跟中央保持一致的，对吧？全国一盘棋的，他做不出特区。他是习近平想做的一个示范区，虽然他什么也示范不了。海南自贸港一样。为什么一直说对标香港啊？把香港砸烂之后，说我们把海南复制起来啊，让海南取代香港。我们要看看啊，这个性社会主义的这个海南和这个性资本主义的香港啊，香港能行，海南也一样能行，而且是在中国共产党完全的领导之下，在中央完全的控制之下，我们能做成功。他就想实现这么一个目标，但这个和经济学的原理是完全相冲突的，这就等于痴人说梦啊，不可能实现的事情。但是现在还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对吧？它也有几个好处。第一个好处呢，就是对内的政治宣传啊，可以让你看啊，我们还在搞海南自贸港啊，我们还是在开放啊，我们没有封闭啊，我们没有闭关锁国啊，我们还在进行一些尝试啊，进行一些改革呀，这都是口号上的啊，大家一定要记清楚啊，这都是口号上的。那么第二个好处呢，是对外，让你国际上说，哎，你看我们也有这个 free trade port 啊，我们也有这么一个自贸港。我们中国也不是封闭的啊，我们也还是开放的啊，大家可以来海南啊，我们这儿免签，我们这儿有什么政策啊，甚至可以这个不需要用 VPN 啊等，很多都是浮于这个东西表面的。所以从这个结构上来说，海南自贸港是做不起来的啊。那么前景会怎么样？给大家一个建议啊，有人可能没去过海南啊，其实很美丽。气候非常的宜人。那么如果你想看最美好的海南，那你就现在去。现在啊，这个2026年就是它最美好的时刻。那有人说我这刚刚封岛啊，未来可期啊，未来会更美好啊，不，这就是它的高峰了。它没有什么那个自贸港成功的那一天，你看不到的。为什么现在是最美好的？因为现在还没有实际的证据能够证明它不行，大家还相信它行，大家那个耐心还没有被磨掉。那么现在正好是一个政策红利期，对吧？刚刚封岛啊，中央肯定会给很多的政策。你也会看到很多资金的涌入，还生活在海南的人啊，现在你肯定有一些挣钱的机会，因为这都是一些政治性的资金涌入啊，各种的央企、国企带着各种项目进去啊。你比如说，海南在西海岸曾经有一个凤凰岛，对吧？那是恒大的最大的一个地产项目，填海建的啊，说那时候说要对标这个迪拜的那个棕榈岛是吧？也建起来了，但是恒大垮台了。现在凤凰岛变成什么了呢？被中交集团给收了。那你看，就是大央企国企介入了，托底。所以在这个阶段会有非常多的政治性资金的涌入，投入去建设啊，然后呢肯定也有一些相对应的一些人才的涌入啊，流入进这个自贸港。
然后原本呢在海南生活的人呢，最近这一段啊也会充满了希望啊。所以你现在去海南，你可以感到一个非常好的时机，至少从人们的精神面貌上啊，你也能觉得充满希望。那么往后会怎么样？大概1-2年之后，大家就会发现很多还是口号，很多只是文件，很多的这个投入没有了后续啊，你会发现没有这些民营的资本，对吧？因为包括外资，大家都会观察，会看到你说是要做一个特区，但是你的特例在哪里呢？会有很多实实在在的 case 告诉大家，海南跟中国没有什么区别，没有什么区别啊。可能这个税费啊或者关税啊，这个金额上啊、百分比上啊有一些不同，但这不是最本质的。我最早就跟大家说了，法律上有没有什么不同，制度上有没有什么不同，你能不能够就是中共啊有这个胸襟说我可以允许海南跟大陆完全不一样？他不能，要能的话，香港它就可以容得下了。所以大概1-2年，各方资本就会看明白这个事情，我就不敢入局了，或者我就应该撤了。那么最后剩什么？就剩下一些国企和央企在那里去维持中央的这个海南自贸港的叙事，就跟现在的雄安一样，死气沉沉的。所以很遗憾，大家以后会看到海南会像90年代的那一波啊，当时那个特区没搞起来，未来的海南自贸港也会是这个样子。每况愈下，那么人们也都慢慢的信心消耗殆尽啊，希望没有了。然后整个这个从服务业到各行各业，你都可以看到海南的那个精神面貌就会变得颓废。所以现在是它最美的时候，想去抓紧时间。那未来啊，海南有没有机会呢？我们也不要把话说的那么悲观啊。我觉得有可能。我举一个例子啊，最近我有一个朋友去开曼群岛去玩啊，回来跟我交流，他说他没想到啊，因为开曼群岛是英国的海外领地，对吧？但是呢，它和加拿大之间有很多的这些税务方面呀、贸易方面的各种协定啊签了，所以开曼群岛自己做的这个经济特区呢，实际上现在更多的是被加拿大在用。你觉得这很有意思吧？对吧？不是一个国家的，但是某种意义上来说，功能性上来说，你可以理解开曼群岛成为了加拿大的一个经济特区。加拿大的很多企业在那个地方去做这种全球化的这个配比啊，在做这种布局，用起来了。所以我们就看到，所谓的一个特区啊，它不一定是只服务于它所属的这个国家的，对吧？你只要政策好，你只要是成为某种就是确定性的政策啊，你不能说这个朝令夕改，整天变来变去的，对吧？很稳定啊，让大家相信你，有信心，你有某些优势啊，交通上的金融上的、基础设施上的文化底蕴上的等等啊，你像香港啊、新加坡啊、迪拜这些都做起来，对吧？开曼群岛、海南未来有这样的机会，但是得中共不在了，对吧？得这个手不在了，他才有这个机会。他可以成为比如说更多的服务于广西、服务于越南、服务于整个南海这个区域的一种自贸港的存在，一种特区的存在是有可能的。那当然了，这个可能需要中国四分五裂，变成那么一个相对松散的状态，或者哪怕没有四分五裂，可能另一个新的中国还是一个可能也许还是一个相对大一统的局面的话，但是那个中央的政府它的观念上要改变就是允许这种特区的存在，这是海南未来的机会吧我们希望能看到这样更美好的海南当然
目前的这个海南自贸港，很遗憾搞不起来。好吧，我们今天就跟大家聊这么多啊，感谢收看、订阅、分享。